Hello， 大家好，欢迎来到修空调的王先生。今天呢，收到一个顾客的电话，他是住在活动板房里面，让我们去给他移一台空调。他这个空调呢是他自己的，现在我们去给他移一下。好了，走吧，我们出发喽。到目的地了，就这台空调，我们要把它移过去。然后活动板房呢很好移的，不像小区的比较危险，这个比较好移一点。拆掉抬过去就行。拆内机。好了，内机拆下来了。把它盘好，等一下带到那边去，那边放进去就可以了。移到前面的那个箱子里去，移到这边的箱子上。夏天没空调是不行啊！这种活动板房夏天的时候是最热的，特别腾，特别晒，里面太阳一晒的话，里面特别的热。这间板房没有取孔，然后我们就自己手动给它弄出来一个孔吧。外面也弄一个圆的孔。板房只要手工一下就行了，不需要机器。像民房的话就比较麻烦了，取孔器，使劲取。这一会儿就弄出来一个孔了。这个孔还可以，蛮圆的。好了，差不多了。现在打挂板，活动房很轻松。好了，挂板打好了。好了，内机装好了。完美。好，现在开始装外机了。有水，有没有那个？里面有水啊？拿那看。是，有没有纸巾？还人家冻着吧？啊？那看往上冻上吗？这到这是。我说这会下雨。这朋友都放。对对对。上面要放一个台子，然后把外机放上去，搞一个台子。要放不放？我这网门搁里头的。别坏开！你把让看的照公司。公司，这个冻，我这就可以冻上。别可以冻上。搞一个台子放上去，这样怕下雨。怕下雨，这样安全一点。不要你可那边，你咋说？你也有本事家咋说？不要我咋的呀？兄弟，妈的地图给拉不直。现在装外机，装管子。把锁口把它锁紧。
很卫生。你是啥就活的？哎，3两个我的亲妈妈。把线给上上。好了，线上好了。嗯，那个小的呢？这儿。这个插座呢小，不能用10安的。是10安的，不是16安的。然后我们用了自己的插座，现在开机先试一下。好了。凉吗？凉了。这个活动房啊，因为在工地上面非常脏，然后一天24小时都开着，这些滤网呀要经常清洗。不然的话，这些脏东西就堵住了，然后风量小，制冷效果就会差。所以在工地上的这种空调一定要经常清洗，太脏了。刚刚这两个滤网呢，糊住了。都糊住了，让大哥去洗了一下，现在好了。这样的话，制冷效果会好一点，凉快一下。好凉啊！好了，空调移好了哈。然后呢，本来我们是想收他200块钱的。可是呢，他讨价还价，最后我们收了150。通常情况下呢，移机和装机的话，肯定是要200块钱以上的。尤其是2410和232的呢，那要抽真空就要20-30分钟，那都要200块钱以上。然后这个呢，是因为它是活动板房比较好移，所以我们就收了它150。然后也挺不容易的他们，所以这次收的价格就稍微低一点。好了，今天就跟大家聊到这里了。喜欢的话点关注点个赞，以后还会发布更多的关于吹空调的日常的视频。谢谢大家。